咱们上期讲到，其实我们也很好奇，这灵异事件的背后到底藏着什么真相，于是便放开老者，让他将来龙去脉说个清楚。事情啊，还得从唐代说起。当时天下出了一位奇人，他修仙悟道，游历神州大地，更能呼风唤雨，驱神抑鬼，世人尊称他为绿仙。贞观八年的某日，唐朝第一名将李靖特地前来拜访绿仙，因为李靖遇到了一件怪事儿，他的数万军队竟被一只怪虫子给吃光了。这虫坚硬无比，李靖用尽办法也无法将其消灭。李靖明白，如果此害不除，放任他这么吃下去，早晚有一天，大唐的江山子民都会变成他的盘中餐。为了降服怪虫，他特地来请教绿仙。绿仙见此事重大，自然不肯推辞。他查阅典籍，终于查出了这怪虫的来历。据说天地初开之前，有一只以时间与空间为食的虫子，而这只虫子在爬到地球产了几枚卵后就不知去向。在古印度的经文中就有相关记载，说此虫名为波比流板，翻译成中文意思就是门。门的卵在地球上慢慢孵化了亿万年，虫卵曾在古印度出现过两枚，不过都被燃灯古佛以无边佛法净化了。而李靖所抓到的门，很不幸，它是一只孵化成功的幼虫。这种虫非常可怕，它的肚子连接着另一个宇宙的通道。他平时一直在睡觉，但每隔十几二十年就会醒来一次，开始吞噬周围的空间，直到把所在的世界全部吃成黑洞为止。为了消灭门，绿仙携带门下弟子来到山中隐居，他们建了一个坟冢，将门埋在底下。而后绿仙坐化在墓中，以自己的元神进入门的口中，拼尽自身所有修为，终于和门同归于尽了。然而不幸的是，门虽然死了，但他的亡灵却苏醒了过来，而且比起有肉体的重生，亡灵更加狂暴，也更有破坏性。不过好在第二任族长也是个才智卓绝之士，他打算效仿绿仙，以命镇压亡灵。然而他的修为远远不及绿仙，为了防止失败，他下令在他死后立即从门中选出一个刚出生的女婴立为圣女。圣女必须从小到大过着与世隔绝的生活，潜心修炼。一旦门的亡灵出现异动，圣女就将作为祭品献祭。他们会将圣女活着装入铜棺，然后再用刻有皱纹的钢刺慢慢放血，使圣女的灵魂随着鲜血流入下面的门中，从而安抚门的哀伤，为人间争取十几二十年的安稳。此后千年，族人世代遵从绿仙遗训，无不以谋划关门之策为毕生大任。然而在想出对策之前，他们必须不停地献祭无辜的圣女。这些圣女死后遗体如同丧尸，只懂得饥饿，族人不忍将他们焚毁，便把他们扔在末世后的石梁下面，任其自生自灭。时间来到1980年，一位少年来到村中考古，少年与当时的圣女相识，两人年轻气盛，不免生出了几分情愫。而族长在得知了此事后，大怒之下将少年杀害，并把他的灵魂毁灭。原本圣女动了凡心，是没有资格献祭的，但是很不巧，门的亡魂在此刻活跃了起来，献祭必须进行。而下一任圣女年纪太小，还达不到要求，所以即使圣女不再纯洁，也要冒险试一下。而圣女虽然喜欢那个少年，却依然愿意为苍生牺牲。可她死前仍有一个心愿，她想再见那少年一面，然而终究没能实现。就这样，她带着思念、不甘、痛苦死去了。她的灵魂无法安抚门的哀伤，反而在门的影响下成了恶灵。一夜之间，她把全村男女老少、鸡鸭猪狗全部屠杀殆尽，得以幸免的只有两条生命，一个是少年送他的黑猫，另一个就是他的爷爷药材铺的老者。杀戮之后，圣女心中的怨气稍有平息，她把自己关在大宅中，再也没有出来过。而老者作为唯一的幸存者，他必须想办法镇住门的恶灵。他首先在村子周围布置了一个结界，不分日夜不停地下雨。之后他再引诱女子前来，把他们杀死砌成墙壁。路亚南就是其中之一。这一些年，他就靠女性尸墙独有的阴气封堵住了门的活动。然而这也不过是饮鸩止渴之计，门活动得越来越频繁猛烈。在他的影响下，村子周围出现了一个时空扭曲的漩涡，时空扭曲的范围是整个村庄。每天晚上两点，时间都会停止运行，短则十几个小时，长则数百个小时。而最强烈的时间空间扭曲的地点就是后山的那条隧道，所以阿豪才会在本来没有铁轨的山洞中遇到火车。
其实老者是准备在2点之后就想办法放我们四人出去的，可偏巧此时门发生了强烈的震动，石墙随时可能会坍塌。于是老者就去古墓中查看，没想到他刚走，我们四人就把村子搅得是天翻地覆，连绵经楼都被一把火烧了，历代先人的笔迹经卷全部付之一炬。不过这也是运数使然，并不是个别人的责任。而更不幸的是，现在的门随时会启动，族中的人都死得精光，再也没有可以填进去的圣女了。我和臭鱼又是如假包换的男人，也无法当个尸墙限制门的移动。看来世界末日就在今夜呀！可就在我们闭眼等死的时候，圣女的恶灵突然出现了。其实明月就是她杀死的，因为我与那少年长得非常相像，圣女便一直跟在我们身后。他眼看我对明月心生爱慕，嫉妒之下他便杀死了明月。可其实他心中也很清楚，我终究不是他的爱人，有些东西是不能强求的。圣女在想通了这一点后，内心的黑暗完全消失，她对自己之前的所作所为感到难过，于是她决定重新让自己的灵魂进入门，换取这世界20年的平安。至于20年后又该怎么办，就留给那个时代的人去想办法吧。随着圣女的牺牲，门渐渐平静了下来。我和臭鱼问老者，这村庄四周都是时间乱流，我们该怎么离开？老者给我们指了一条路，从现实世界是肯定出不去了，只能走黄泉之路，先下到地府，再从阴间返回，这样就能避开时间的乱流。说罢，老者给我们俩各自拴了一条红线，若是红线断了，灵魂就会魂飞魄散。之后，老者便将我们送到了地府。我和臭鱼结伴前行，一路上都很顺利，马上就能返回阳间了。可偏在这个节骨眼上，那只被臭鱼踢下石梁而死的黑猫亡灵突然出现在臭鱼身后。黑猫是恨极了臭鱼，张口就咬断了臭鱼腿上的红线，然后转身逃走。随着红线消失，臭鱼的身体也逐渐消散。我忍住眼泪准备返回现实世界，然而就在我即将成功的刹那，我的身体像是被一股力量吸住，直直往下掉去。我的眼前出现了一个太极图案，那正是我遇见过的幻象。因果循环，我们根本无法逃脱。片刻之后，我猛地坐了起来，发现自己正坐在药铺的客厅之中，与阿豪、臭鱼、明月围坐在一起讲鬼故事。我觉得我有件很重要的事情要说，但是怎么也想不起来。我抬头看了看墙上的钟表，指针正好指向了2点整。我挠了挠头，疑惑地问其余三人，路亚南出去了那么久，怎么还不回来？